听完这段话，您对于这段话有没有一点威胁、恐吓的意味在里面？台北市议会市政质询，柯文哲听到体育局长李在立这段录音，脸色批变。如果是我们在场的同仁们把这个东西丢出去，你要想一想，是你整我比较容易，还是我整你比较容易？那我都能够节制我自己，不要去整理。那我也希望大家就是到此为止。如果说我自己当老板哦，在底下透露力都被我枪毙啊！这很烂的文化。坚持护着自己的政务官，就是不回应议员要的答案，甚至想把焦点转移到偷录音。但是这回可不是偷偷来。我非常反对哦，给长官录音这种恶劣文化。这个要是被我发现，早就把他赶出我的单位了。这不是偷录音哦，这是局务会议的录音。不是局务会议的录音，对他们有做录音的动作，还有逐字稿，这是可以查得到的。哇，那这样表示本土这么公开透明。这下连牵拖的机会都没得抓，因为李在立被员工爆料，上班时间将局内不外借的会议室做私人用途，公器私用。这回又被指控恐吓下属，这下让柯文哲超尴尬，承诺1个月内完成后续调查处置。不过对于接下来接班人是谁，柯文哲就轻松不少。问一个，您最知道黄珊珊市长他会不会选好了？我认为会选呢。我们先不管您会不会选啊，你有没有准备好，或者在准备中，跟市长一样在准备选总统？应该是我跟你一样，我们当市议员的时候就已经开始准备了。能不能顺利交办给副市长黄珊珊？柯文哲恐怕得把自己的小内阁管一管，别再出乱子。3立新闻综合报道。